和你把愛放進我的心裡，關上耳朵，我用心在聽。我們現在在那個平江路上面，剛剛我就買了一瓶一杯這個綠豆湯，很多朋友說有點像喝那個刷牙水的味道。我跟你講，那你是要麼是你真的很不喜歡薄荷的，要麼就是你喝的不是正宗的綠豆湯，但是裡面薄荷精油勾兑的，所以味道会比較冲啊。我们老苏的人还是挺喜歡的，因為它有一點淡淡的薄荷的香氣，它不會非常清涼，它就是淡淡的，哎，喝下去就透清涼。所以我們夏天的時候解暑啊，就用這個，還有酸梅汁或者是酸梅湯都是很好的。我今天這個買了10塊錢一杯，然後裡面你看它的綠豆呢也沒有開花的特別綠，然後還有一塊糯米。每次你們買這個時候呢，它会配一個小勺子給你的，就是你把那個綠豆湯，就是上面的薄荷水喝完了之後，它下面不是很多的這個料嗎？或者用小勺子舀进去。反正我蠻喜歡喝的，我也不管外地的朋友怎麼評價，反正褒貶不一。有的人說很喜歡喝，有的人說喝不習慣，其實還是個人的口味，一方水土養育一方人嘛，对吧？我們要尊重當地的一個飲食文化。